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节目，我是主播大熊。先来看看战场方面的消息啊，扎波罗热方向，西战场方向，128旅继续向热烈比扬基推进。1903方向，最近乌军攻下了俄军一大块阵地，目前乌军正在加大攻势，以期在此地取得战役性的突破。大熊认为可以利用西边的那条河来个迂回打击，派一支小部队迂回到1903身后，与乌军主力前后夹击，能大大加快1903的解放速度。目前此地俄军兵力不多，主要靠地雷和督战队，如果小股乌军突然出现在眼前，俄军必军心崩溃。中部战场没错，就是罗伯纪念。在消灭了俄军增援至罗伯纪念的两个营后，47旅稳定了罗伯纪念东翼的阵地，在接下来时间内进攻会继续进行。从47旅收复的地方来看，几乎都是野区，而且大熊凭直觉可以断定是地雷密集的地方。为什么不直接怼市区呢？大熊分析，47旅的终极目的是托克马克，目前的罗伯纪念埋的地雷之多呀，沿着公路拿下罗伯纪念村，再从这个村去打托克马克，还是要面对大量的雷区。俄军在罗伯纪念南部一样有大量地雷，只是他们自己知道位置，乌军不知道。索性乌军绕到罗伯纪念西面，边排雷边打仗，扫出一个安全区。这样一来节省时间，打下罗伯纪念以后，就在现在的位置直扑托克马克，而不是像俄罗斯给乌克兰安排的一样，打下罗伯纪念，乌军还得在南部扫雷，扫干净了再往托克马克打。话说这次为什么俄军没有出现大飙车？大熊认为跟地雷有巨大关系，俄军小兵们也不知道地雷的位置，全凭长官命令。所以啊，乌军最终选择东西两侧侧翼包围。乌军现在打的地方地雷密集，比罗伯纪念村附近的地雷少多了。目前乌军最新的位置，俄军这个布置也好，好就好在俄军跑不了。整个中部战场的态势，有些博主和媒体把中部西部战场合称为一个战场。大熊认为还不是时候，至少这个地方拿下来才能连成一片呢。47旅的 M2 步兵战车和豹二坦克进攻俄军阵地，俄军用火炮武装直升机打击无济于事，只是靠地雷炸坏了乌军坦克的履带。东战场方向乌军继续进攻，面对的情况和中部战场差不多。在俄军失败的反击后，36与31旅的单位继续向普里尤特涅东南部推进，并成功在更南部的临县呢站稳脚跟。新的控制区南部散落着各种俄军装备。在控制乌罗扎因北部后，俄军一直试图在炮兵准备后啊，将武装部队赶出定居点。过去一周，大约一个营在这里被消灭了。35旅在定居点西侧扩大控制区，并继续向南包抄该镇。北线乌军终于向市区进攻了。大熊之前就说过，北部的进攻有很大问题，不能不管侧翼市区啊。昨天乌军拿下了地图上两个点，这还不够，至少要继续向西南的市区推进几条街，让俄军无法在市区里建立炮兵阵地，再向北推进就安全了。巴格穆特北部形势， K 村拉锯战正在继续。还记得安德烈夫卡这个地方吗？它在大小 K 村之间。大熊之前说过，乌军不管贸然打这里，是怕俄军的自爆坦克呀。如今乌军敢打这里了，说明俄军派不上了自爆坦克了。一旦安德烈夫卡攻克了大小 K 村的，俄军联系也就切断了。一个身在巴赫穆特作战的乌军博主，巴赫穆特恶魔宣布，在集束炸弹的帮助下，乌军在安德烈夫卡取得巨大进展，形势对乌军有利。与此同时，93旅悍马车向小 K 村挺进挨了一炮，安然无恙。北部54旅跟47旅一样，全军铺开侧翼包围歪村，想必歪地雷也很多呀。然后是乌东方向，如大熊之前所说，俄罗斯十万兵啊是添油战术。乌军之前打退两波，后面俄军还要进行很多波次的攻击呀。只要不掉扎波罗热赫尔松的乌军增援，俄军就算输了。并且在乌东的大森林里，俄罗斯人也不会有什么斩获。昨天俄罗斯再次向奥德萨发动了导弹袭击。
其实就是欺负乌克兰防空导弹不能覆盖全部的领土。乌克兰方面称，一枚改装后的俄罗斯导弹很厉害，乌军没有拦截。大雄认为啊，如果这导弹在基辅，乌克兰绝对拦截得了。奥德萨大教堂被毁，这是巨大的犯罪啊。意大利总理梅洛尼表示，准备援助修复在俄罗斯袭击中受损的奥德萨圣显大教堂。他说，意大利在世界范围内拥有独特的修复经验，准备参与大教堂和乌克兰遗产的其他瑰宝的重建。针对俄罗斯空袭，大雄要说， F-16 不来，不从源头打击，任谁也解决不了。 F-16 到了，俄罗斯才能被打服啊。昨天乌克兰对克里米亚的打击已经让克里米亚部分地区断水断电以及交通中断，乌军还打击了克里米亚机场。再来看看战场以外的消息啊，拜登再次拒绝给乌克兰远程导弹。对此大雄要发表两点评论啊。一，他会给未来不只要给导弹，甚至可能给战斧式巡航导弹。美国每一次的软弱退缩换来的都是加倍的军援。二，不知道拜登有没有意识到啊，他这一拒绝换来的会是俄罗斯及其盟友几天的嚣张。目前拜登的软弱自私造成的后果，未来他要加倍偿还呢。这么软弱迟疑，再好的运气也不能帮他，简直是凭空制造两个大麻烦。应泽连斯基总统要求，北约秘书长廷斯·斯托尔滕贝格同意召开新成立的乌克兰北约理事会会议。联盟发言人瓦纳·伦格斯库表示，会议将于周三举行大使级会议，磋商最新进展，并讨论乌克兰通过黑海的粮食运输。然后卢卡申科昨天去向普京汇报工作，一番寒暄之后啊，二人说起了相声。卢称乌克兰反攻停滞不前了，普回答，不，他们失败了。普又说，瓦纳最近不安生，想去华沙旅游。普大喜，好啊好啊，这不是我编的场景，这是真实发生的事儿啊。两个被困在信息茧房里的老人就这么拿着无数人的生命自娱自乐呀。我早就说，这一场双方阵营都缩手缩脚打的一场有限消耗战争。阵营的一方是欧美日韩所有的西方发达国家，外加中东欧几乎全部小国。阵营的另一方是俄罗斯和随时准备跑路的白俄罗斯。刚开打的时候，包括我在内的绝大多数人呢，绝对认为在没有西方军队介入的情况下，俄毛要铲平乌克兰肯定是轻而易举的事情。双方的体量在那摆着，哪怕没有军事常识的普通人，光从常识就可以判断俄罗斯肯定迅速获胜。而现在的情况大家都看到了啊，同为斯拉夫民族，乌克兰人的英勇和顽强完全不输于俄罗斯的钢铁洪流啊。在早早失去制空权和制海权的情况下，居然跟俄毛缠斗到现在，搞死对方十几个将军，而且也只是战局上暂时不利而已，远远还没有到胜负已分的地步。普京是绝对承受不起一无所获从乌克兰退兵的，他也耗不起，只想打到泽连斯基回谈判桌。泽连斯基却对北约提供的武器依然抱有希望，就看谁更头铁了。